你那手机多少钱啊？贵倒不贵，那是遗物，我爸把手机全部买。家里究竟想想是个遗物哈，有个念想，知道吗？你确定这个手机是你的？拿着行李，拿着本，它主要是有纪念意义，知道吧？谢谢你帮我保管，好吧？谢谢你，谢谢你。